希望自己成为父母口中的榜样，生活早已把我们压得喘不过气，是放弃还是坚持，决定全在你。如果不曾见过黎明，怎会对他怀有期待？如果不曾对你信任，怎会产生依赖？等大雨过后的天空没有出现彩虹、yeah、当听到你的名字，内心不再汹涌，看着身边熟悉而又陌生的一切，孤独陪伴自己过了一夜又一夜，抬头看向夜空中孤独的繁星，会是那一刻在与并肩前行，别在黑夜里独自哭泣，上天也会为你的存在赋予意义，别在黑夜里独自哭泣，不好的事情也不值得你去铭记，希望自己能够成为父母口中的榜样、yeah, yeah, 生活早已把我们压